娱乐至上，小歪解说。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摩尔争霸三比赛视频。对的，那我们今天采用的是新电脑，然后录制一下今天的视频。然后我也是折腾到12点多才开始录制视频啊，我就想要尝试一下能够录制 1080p 视频的感觉。对，好，这边我们看到的是 FQQ， 然后另外一边的话是无法阵，比赛的话是11杯的比赛。因为最近波狗杯年赛总决赛打完了，然后浩方全明星总决赛打完了，对不对？那也就是最近的比赛可能就是凤凰杯、11杯，还有这个 WGT、MESO 几个比赛了。因为这个也是新电脑刚刚开始做嘛，很多的设置啊或者声音什么的可能还需要调整，那我慢慢来进行一个配置吧。反正我觉得新电脑还蛮给力的，虽然是 Win8 系统，但是的话通过我的各种努力吧，把那个魔兽3啊还有什么绘声绘影啊视频的压缩啊录制啊各种软件全部搞定了。对，所以我们来做一下这个视频。最关键一点啊，做这个视频我不需要戴耳机，我直接是对着电脑就屏幕说话就可以了，这个笔记本自带那个麦克风输入的一个效果，相当的赞。好，所以我们也是这个感受了一下这个笔记本电脑的高大上的一个地方啊，这个笔记本电脑大概是8000块钱，还是不错的啊，华硕品质，坚若磐石，对吧？好，那我们也是来看一下比赛的一个过程。Q 神这边呢是采用了一个中立的一个开局，而四哥呢是先探了近点，再往这个远点方向进行探路，这两个点位基本上也能判断出来的一个情况了。因为这个是一个声音全程录制的话，所以的话我们看到包括鼠标的声音还有这个游戏的什么各种的声音都会进行录制进去，所以大家可能会听到比较详细的一个方面。同时的话因为新电脑啊，所以呢之前一些问题老问题啊也是可以相应的得到解决，比如说声音的一个同步问题，比如说以前经常是大家看到这个声音跟画面有一部分0.5秒或者说0.05秒，反正就有那么一短暂的一个声音的一个不同步，所以的话导致很多人也是看得非常不舒服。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 Q 神的首发英雄到底是谁。 DK 的话反正第一时间先赶过来，防止你这个待会这个首发英雄没法确认。因为这边农民看了一下你祭坛没亮，祭坛没亮的话基本上就中间要酒馆了，那 DK 也是立马往酒馆那边赶过去，而正好是看到了 Q 神买出了 TK， 这样的话 TK 这个英雄其实还是希望有一些出其不意的效果，比如说就是别人不知道我见面的时候呢我已经2级或者3级了，但是我这边直接看到这个 TK 好像有点不给力啊，对不对？然后那个视频的清晰度啊声音啊画面啊各方面大家都给一些建议吧，对吧？这个效果怎么样，或者说有什么好的建议都可以跟我说一下，好吧？我也是能够希望在制作了几期视频以后呢慢慢调整，把这个视频的画面也是调整到最佳的一个状态。然后反正我个人感觉这个还是比较期待这样一个1080p 的一个视频给大家呈现的，因为现在这是一个互联网时代，就是说你的质量一定要这算是一个基础的一个事件吧，也不一定说你质量怎么样，质量关键还是解说，对吧？你解说的不好其他都是渣渣，解说的好嘛什么事情都没有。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 DK 的话也是看到你在我家门口练级，这个我能忍，我估计这边的一个 Q 神赚不到啥便宜，因为这个点你在那边练的话很容易被抢啊，因为这海龟现在还剩下128点血，一发 C 抢掉，宝物也被捡掉了吧，宝物也被捡掉了。那也就是说这个点位的话我们看到 Q 神是大海龟大哥已经被人家抢掉了，两个小海龟扎扎嘴也好，也好稍微的扎一下，但是这边还搭了一个福特曼进去，一共拿了40点经验，但是一个福特曼就40点经验送给这边 DK 了，所以 DK 这边的经验我们看到已经达到了108点经验，相当于 DK 练了一组这个411的海龟点位，对吧？我们可以简单这么认为。好的，现在我们看到这边这个 TK 呢也是保一保自己的一个福特曼，其实他一共就两个福特曼吗？好像就一共就两个福特曼，对。好的，那这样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像 TK 的话往后面走，家里面的话阿姆科技是马上就快完成，然后 TK 自己的话现在是在往上走，哎，也不急，反正先尽量躲着这边的一个 DK 了，对吧？我惹不起你，我躲得起的。而这边 DK 的话是再练一组411，正好能够升2级，
前期一组相当于一组411，后期再来一组411，两组411的话正好是两级的啊，没有任何压力。家里面的科技情况什么样？二本科技已经完成，第一时间补了一根红塔，也是作为一个防守的必备一个防御塔吧。哎，好像并没有第一时间选择升三，而是选择走了这边的一个暗英雄 Lich 的一个套路。而这边 TK 的话是选择练一下411，哎，但是他两级到不了啊，因为他这个刚一个点被抢了一个四级的大哥。然后 DK 的话接下来继续练这个人族门口的这个332点位，感觉四哥这场比赛还比较的舒服。关键是这个 TK 在后续有没有什么发展，感觉 Q 神这场比赛打法已经是非常明确，我都已经猜到了是一个三本零四九打法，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对，因为这 Q 神这个比赛也虽然最近一段时间没做，但之前也做了很多他的比赛，基本上打 UD 啊，就是这个套路，就是 TK 或者什么圣骑士什么娜迦首发，然后三本走一个施灸，是一个那种875那种什么725的一个施灸，然后的话通过施灸的骚扰赚取便宜，然后呢逼迫这边亡灵回家，或者说亡灵在回家的过程中犯一些失误，然后呢赚取便宜，在这样一个过程中累积自己的优势，慢慢的什么开两框啊爆施灸啊都是有空间的。但现在这种情况我们看到四哥的对策打法估计是非常清楚的，因为这个应该是见多不怪的。说实话 Q 神这样的选手就怕你来一个不知道的，因为你一旦来一个不知道的，别人也不知道，别人就慌啊，你干嘛呢，也不知道你什么情况，对不对？但是如果说你常规的跟我打的话，我说实话的还真不是特别虚。这边练下来一个宝物什么东西，蓝牌，这东西得留着。好， TK 去摆了个房子，去对方家里面看了一下，这应该是以侦察为主，并不是说真的要说要怎么样。然后四哥这边大部队直接选择跑到了这边人族家门口，三级 DK 已经到位了，扔了一块府地下来，看来准备安营扎寨了，对吧？这个应该是要占领这边的一个 Q 神家里面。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到底能取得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就往这边一站了，也不管三七二十一，也不跟你啰嗦，就往这边一转，然后你自己想呗，对吧？然后 Q 神这边的话，三本课题还没有完成，先把这个外面的民房给破口破掉。Q 神在里面先补点塔，准备好进行一个防守。但感觉这样的话有点来不及啊，因为对方的蜘蛛已经进来了，而且这个蜘蛛一进来，好在就是说口子比较小。对，TK 来了 ，TK 来了 ，TK 来了，一发 C 救一下自己的蜘蛛。TK 来了，这个房子没什么用啊，这房子瞬间被点掉了，完全用没用啊。然后这个 TK 现在，哎呦，一个 C 一个诺，哎呦，这 TK 直接被打成了一个残血。刚刚鼠标滑了一下，不好意思啊，鼠标滑了一下。应该说这一套都是新的，笔记本新的，鼠标垫新的，鼠标也是新的。对，问同事在单位里面要了一个鼠标，新的鼠标，所以这鼠标我也不太习惯。我还蛮觉得我待会儿下次肯定要换个鼠标，这鼠标我觉得摁在上面声音太大了。左键摁上去的滴咚滴咚一下，我觉得蛮讨厌，我不是特别喜欢，所以大家如果有什么意见都跟我说啊，我尽量去解决去改善。对，我尽量都去解决。哎，这个蜘蛛进去了，你什么情况？不要进去啊，进去就有点不好了。两个农民还想挡我，这叫什么？小螳螂挡车，对不对？好，两个施救已经出来了。 Q 神的打法基本上就是这个套路，但是现在这边四哥的蜘蛛这个蜘蛛的网已经在研究了，也就是说你这个蜘蛛，你这个施灸啊，有可能就还没有实现什么人生目标就被人家网下来了。同时这边四哥派了一个蜘蛛在家里面进行挂机，这个蜘蛛的目的很明显，就是为了防止对方施灸偷家。同时家里面呢是一个549人口的一个部队，对吧？然后我们看到四哥呢也是不急不缓，继续压制对方家里面的一个情况，慢悠悠慢悠悠，对，不急。同时你这边防御塔有几个，一二三四根塔的话压力很大。那这样的话 Q 神现在也是手肯定不好手了，选择自己练级，四个施灸选择练一组隔壁的海龟。对，这样的话 TK 这边至少能混个三级，就是说这个时候呢是只能稍微先练一下啊。这边四哥是得理不饶人，我发现四哥打 Q 神打的还是非常针对啊，知道你这边这个打法以后，果断的进行一个强行压制，让你这个家里面的是鸡犬不宁，然后配合 Nova， 配合死亡缠绕，配合各种的蜘蛛杀你的农民，点你的防御塔，消耗你的资源。这样的话 Q 神的蜘蛛Q 神的这个施灸的量啊很难起来，
在这过程中的话，慢慢消耗你，慢慢的消耗你，慢慢的缠死你。Q 神还是想要通过这样的方法去对方家里面换家，逼迫这边幽帝回家。但是四个蜘蛛，四个石鸠的话，我在想能给到亡灵多少压力呢？但是关键还四哥还已经补了这边的防御塔，对，一根塔，马上这边第二根塔，然后有一个蜘蛛。你这个 TK 的话也没法限制，然后你看这小狗被瞬间秒杀掉一个，一个蜘蛛先往一个下来，这蜘蛛自己当心一点，别被人家给打死了。你可以埋地一下，有埋地吗？有埋地的话可以埋地一下，埋地以后待会儿再钻出来又往一下。对，你看这个只要防御塔一起来，这四蛛在这个防御塔下面很非常的脆弱。TK 现在只能是去对方家里面换家，另外一边，Q 神家里面农民啊是非常的凄惨，被对方杀得非常惨，对，这个很难受。哎，怎么办？怎么办？这怎么办呢？对，这个时候也只能是跟他死顶了，一个石臼被往下来，而且在人家塔的射程里面，这样的话被耗掉了半管血。同时这边蜘蛛又来一个，又往下来一个，再埋地。蜘蛛这个时候就是埋地钻出来，我拉网再埋地，就各种的秀你这边的一个石臼，让你石臼没法做稳定的输出。而另外一边家里面，哎呀，这农民波波死的太惨了。我们看到四哥的蜘蛛呢基本上不会死，有 DK 的一个回血加死亡缠绕，外加车子的回血回蓝，保证 DK 的一个持续的回蓝。 DK 还有400点蓝，这你怎么打吗？蜘蛛无限的通过消耗你的一个农民跟防御塔来消耗杀伤你的资源，而你这边的话只能打下这种兵营，这东西你打掉也没什么用啊，不解决根本问题啊。对方蜘蛛已经还有是还有五个蜘蛛，对不对？那这个家里面农民已经死了一圈又一圈了，真的是一圈又一圈。你看这农民尸体这真的是排队在那边挂啊，感觉雷奇这边要是再有个诺瓦，你看这要死四五个。我们看到现在的话，这个塔虽然塔是没倒，但是这农民死光了。 Q 神这边选择 TP 回家，强行拉一波民兵出来跟你干一波，这一波毫无悬念啊，我觉得这真是毫无悬念。要不要秒一下 TK？ 哎 ，C 了这边的蜘蛛，我这样我的话蛮想秒这个 TK 的。好吧，那这样 Q 神全军出击，选择打出机甲。这一波只能说是最后的荣誉了，对，只能说是最后的荣誉。 Q 神已经知道自己这场比赛已经无力回天，对，虽然有幸杀敌，应该说四哥对于 Q 神这套打法呢非常的熟悉啊。首先知道你这个套路我肯定明白了，对吧？三本的一个施救打法，行，我二本的时候呢，我多攒一些蜘蛛，在你三本完成以后呢，我强行压制你，不给你一个发育的空间，然后呢，我家里面的防守也做到位，哎，这样的话 Q 神是进攻也不成，防守也不行啊，这样的话两面皆失，最终是输掉了这场比赛。好的，恭喜这边的四哥拿下本场战报。